朱满臣，我合计你早该身价百倍了，没想你还是个窝囊废呀。我再身价百倍，我也架不住你霍霍呀。想当初我跟你结婚的时候，我也是有车有房啊。哎，倒骑驴也叫车呀？照你这么说，咱家隔壁那条狗，你是不是得叫大哥呀？没想到你是人又懒嘴又馋呢 啊！你成宿隔夜去耍钱。哎嗨嗨嗨，我不就玩了几天五毛钱小麻将吗？啊，那还叫耍钱呢？那就几天啊，前后加起来足有大半年呢。那不也就一百七八十天吗？那我后来是不是天天搁家待着，我就陪你呀？你那是输了钱不敢出门。行了啊，我告诉你，别挺大个老爷们自个儿媳妇在外边输俩钱还不上，你好意思说呀？你说我跟你过过好日子吗？啊，吃鲍鱼手盖真大点儿，买件时装是放人橱窗里晒掉色儿的，可穿件貂皮儿还掉毛成光板了，过年买俩气球还扎俩窟窿眼儿的。那你也不能大冬天让我穿个跨栏背心滚出去吧？我还让你跨个栏呢，我就应该让你光溜出去，那才叫净身出户呢。真狠啊。